我的配合里面。 火鸡面。
我们先去配搭子。 真辣，看见我的汗吗？ 吃面不吃蒜，香味减一半。 火鸡面，太香了！露个封面啊，一整瓶酱，配这个鸡蛋，还有松花蛋，鲜肉跟火鸡面啊，黏黏糊糊，太好吃了，太辣。 我先吃大蒜了。